你知道中国古代4大美人之一唐玄宗最宠爱的杨贵妃，其实原本是唐玄宗的媳妇吗？她靠着狐臭打呼，把唐玄宗迷得团团转。两人如此恩爱，偏偏唐玄宗一生超过50个孩子，杨贵妃却迟迟无法怀孕。杨贵妃真的是如历史上所说的是微胖界的女神吗？她为什么把加速唐朝灭亡的罪魁祸首安禄山视为干儿子呢？还有人说杨贵妃逃到日本去了，这是真的吗？今天就让金奇说带大家认识课本上没说过的杨贵妃。说到唐朝第一美人，绝对非杨贵妃莫属啦。但贵妃是她的职称，她的本名在正史上中并没有记载。有人说她叫杨玉环，也有人说她叫做杨玉奴。所以为了方便，我们后面就直接用大家熟悉的杨贵妃来称呼她吧。杨贵妃从出生起就是含着金汤匙出生的千金小姐。除了她的父亲是当时的重要官员以外呢，她的家族更是可以追溯到隋朝的开国皇帝杨坚。不仅是如此，就连一代女皇武则天的妈妈杨夫人都是她的亲戚。因此呢，像杨贵妃这样有颜值又有家世的美女，自然是大唐国民们的瞩目焦点。但是杨贵妃可不是空有美貌的花瓶富二代哦，她超擅长唱歌跟跳舞，尤其是唐朝流行的宫廷舞《霓裳羽衣曲》。这支舞可不是随便的扭一扭，转2圈就能搞定的哦，而是要追求那种仙气飘飘、脚不沾地的感觉。除了霓裳羽衣舞之外呢，就连西域传入的胡旋舞都难不倒杨贵妃哦。胡旋舞最特别的地方就是必须单脚快速、连续的、不停的旋转，光是跳得出来就很了不起了，更别提还要维持身体平衡的同时，还要保持舞蹈的美感。漂亮又有才的杨贵妃是怎么样进入宫廷的呢？这一切的一切都要追溯到当时皇帝唐玄宗的女儿咸宜公主举行婚礼的那天。当时唐玄宗的儿子寿王李昌原本只是去参加姐姐的婚礼，结果他在人群中看见了闲晃的杨贵妃，不看还好，一看不得了，一个绝世大正妹居然就站在自己眼前，这样如何不心动呢？直到婚礼结束后，我们的李昌同学始终忘不了女神的模样，发挥1哭2闹3上吊的精神，各种情绪勒索，才终于让自己的妈妈武惠妃答应让他娶杨贵妃，并封之为寿王妃。杨贵妃到底有多漂亮呢？能让李昌为她痴迷到这种程度？沉鱼落雁，闭月羞花，有没有听过这2句成语的典故？就是在描述中国古代4大美人：西施、王昭君、貂蝉，还有我们的主角杨贵妃。其中羞花指的就是传说中某天杨贵妃在花园赏花，把手指伸出来碰花瓣，花瓣竟然立刻缩起来，叶子也垂下来。旁边的宫女看到，马上称赞：哇，杨贵妃比花还漂亮，让花都害羞地低了头。李昌跟杨贵妃原本婚后过着甜蜜的生活，但是没有多久就出现了一个世纪大情敌，而且这个情敌不是别人，正是李昌的爸爸唐玄宗。这犹如8点档的故事发生在李昌他妈，也就是唐玄宗最爱的武惠妃过世之后。唐玄宗跟武惠妃原本感情如胶似漆，唐玄宗甚至为了她想废掉原本的皇后王皇后，立她当皇后。后来因为大臣劝退才作罢。这里的王皇后不是和武则天作对的那一个哦，而这2个人可是差了好几轮。总之呢，在武惠妃逝世之后呢，唐玄宗伤心欲绝，整天郁郁寡欢。直到有一天，他注意到了儿子的老婆跟过世的武惠妃长得80% 相像，就直接触动了唐玄宗内心深处那根寂寞的弦。于是唐玄宗把歪脑筋动到了自己的媳妇身上，为了得到杨贵妃的同时又不被贴上乱伦的标签，他找了一个理由逼李昌跟杨贵妃离婚。这是什么呢？杨贵妃想帮李昌的阿嬷窦太后祈福，所以呢，你要出江当尼姑。只是祈个福，为什么要搞到出家呢？这是因为在古代，一个人只要出家之后，过去的身份地位就通通一笔勾销啦。也就是说，杨贵妃出家之后呢，她就能脱离原先身份的束缚，让唐玄宗可以名正言顺的娶她进宫。在这背后还藏着一个更大的秘密，而且只有你们才知道。Amazing Talker 是拥有1万名全球家教、100万名学生，还是台港最大的1对1家教平台。线上1堂体验课，再决定购买课程，上课时间、地点、内容都可以自己决定哦。还有 AI 配对，帮你找到最适合的老师，而且什么学科你都找得到，像是数学、国文、化学，专业老师提供客制化课程。现在还有新学科、程式设计、职涯辅导、心灵疗愈哦。马上点击下方资讯栏连结，免费获得$10优惠券。
那被抢走老婆的恋爱脑李昌该怎么办呢？没办法，小王是他爸，又是皇帝，他怎么敢得罪呢？李昌只能默默地接受老婆变继母的事实。至于我们的杨贵妃这场人气大战的受害者，虽然一开始也是非常的不情愿，但随着时间过去，他慢慢的发现玄宗皇帝其实是个充满艺术音乐魂的优质文青男，在大家的眼中，唐玄宗是个豪迈的霸气皇帝。那另外一方面呢，他精通音律，擅长作曲，就连眼前提到的杨贵妃会跳的那个霓裳羽衣曲也是唐玄宗做的。除此之外呢，他还亲自创办了宫廷艺术教育机构梨园，根本就是当年的韩国娱乐公司老板呢。于是呢，本身就有舞蹈天分的杨贵妃和有音乐天分的唐玄宗碰撞出了浪漫的化学反应，而唐玄宗对于杨贵妃的爱也远远超过了最初的迷恋。他不但把她封为贵妃，跟她一起读书，说故事给她听，甚至还帮她作曲。在唐玄宗激烈的攻势下，杨贵妃也逐渐被唐玄宗的爱情融化，爱上了这个曾经的岳父。两人坠入爱河之后，不止日常生活中时常放闪，就连吵架也都在放闪。后世还将两人恩爱的点滴创作成经典的京剧《百花亭》。故事是这样的：有一天，唐玄宗和杨贵妃约好在百花亭喝酒赏花，打算享受浪漫的两人世界。结果杨贵妃精心打扮，满心欢喜到那里，左等右等，唐玄宗竟然没有来。一问之下才知道，他被另外一个妃子梅妃拉去喝茶了。杨贵妃越想越气，一个人喝起了闷酒，结果喝着喝着，竟然把自己灌醉了。唐玄宗赶到了以后，看到杨贵妃醉醺醺，一脸委屈又需要人照顾的模样，不但没有生气，反而觉得天哪，怎么那么可爱，对他的爱又更上一层楼了。虽然这段故事没有被记录在正史之中，但也足以证明他们有多恩爱了吧？除了京剧《百花亭》，诗人白居易也创作了《长恨歌》，记录下唐玄宗跟杨贵妃的故事。不仅用后宫佳丽3000人，3000宠爱在一身来凸显杨贵妃在玄宗心中的地位，也写出两人曾经许下的经典誓言：在天愿作比翼鸟，在地愿为连理枝，表示他们要相亲相爱在一起，永远不分开。唐玄宗的爱也不是嘴上说说而已哦，和你各位的老公不一样，他拿出的不只是真心，是真金白银，是整个国家的资源，而这些举动都只为了讨杨贵妃的欢心。唐玄宗最知名的宠妻事迹就是荔枝道。什么是荔枝道呢？就是运送荔枝的道路。够白话了吧？为什么要荔枝专属的道路呢？因为杨贵妃可是个前无古人后有很多来者的超级荔枝控，但是荔枝主要生产的地方是中国的南方，而唐朝首都在长安城，却在中国的北方。没有飞机的古代，不要说荔枝了，就连人走1个礼拜都不一定走得到。偏偏荔枝又是一种容易 perishable 的水果，让唐玄宗苦恼不已。但只要是正的女人，哪有可能受委屈？只要是宝宝想要的，这一定有办法。为了运送荔枝，唐玄宗下令开辟一条从南到北的道路，并派人骑马快送荔枝到长安城。这种高速跟效率，连熊猫跟 Uber Eat 都要叫他一声师傅。唐朝诗人杜牧看了也忍不住嘴角上扬，写下了一句流传千古的诗句：一骑红尘妃子笑，无人知是荔枝来。快马急冲进宫，贵妃笑了，所有人也松了一口气。只是这笑容背后是无数马匹的性命，也是无数人力的血汗。也因为这首诗，荔枝还多了妃子笑这个浪漫的别称。除了吃以外呢，杨贵妃的穿着也是相当的豪华。身为4大美女之一，当然不能漏气。唐玄宗不只为杨贵妃送上了各种高级的定制服，还在宫廷中招募了700多位工匠，为杨贵妃设计最高档的奢华时尚。不过，到底是什么原因让唐玄宗宠爱杨贵妃到这种程度呢？说出来肯定会让你傻眼。没有错，唐玄宗正是爱杨贵妃的狐臭。杨贵妃狐臭缠身，需要常常洗澡。但是呢，唐玄宗就爱这一位，不但不介意她的狐臭，甚至还为了有狐臭的杨贵妃，在西安的华清宫为她修建了专属浴池海棠汤。在那个年代，光盖浴池就要花一大笔钱，更不用说是华清池，不只用了高级大理石建造，还有各种华丽的装潢。不仅如此，还有传说说杨贵妃睡觉的时候会打呼，但是唐玄宗不但没有被吓跑，还越听越爱，越听越开心。因为唐玄宗时常会做噩梦，而杨贵妃的打呼声反而带给他一种安全感。面对这样特别的女人，唐玄宗当然要爱屋及乌，所以他的家人杨贵妃的3个姐姐分别被封为韩国、虢国和秦国夫人，而他的堂兄杨国忠更因为杨贵妃的关系，受到了唐玄宗的重用，在宫廷里面变成一个话最会讲的人物。不过呢，这对 CP 虽然甜蜜，却有一个难以突破的遗憾，那就是他们生不出孩子。
唐玄宗是个多产的皇帝，据说呢，他一生超过50个孩子，生育能力应该是没有什么问题的啊。问题到底在哪里呢？有关于这对夫妻无子的原因，众说纷纭。有些人是认为杨贵妃为了掩盖狐臭，长期使用香鸡丸，也就是一种含有麝香的药物，在中药里面，麝香有活血化瘀、醒脑的功用，不过呢，也会同时促进女子子宫的收缩，会增加胎动不安，还有流产的几率。也有人说是因为杨贵妃太爱吃荔枝了，偏偏荔枝吃多会导致宫寒，造成不孕。不过这种说法完全错误，因为在中医的食物属性分类中，荔枝其实是属于性质偏温热的水果，通常是用来暖宫的食物，而不是导致宫寒的原因。要说杨贵妃本身体质问题，还比较有可能。还有人说是因为杨贵妃爱用化妆品，还有铅、汞这些重金属，才会影响到她的身体。不过呢，相信聪明的大家已经发现，这些说法都只是在怪杨贵妃。但是你有没有想过，真正的问题可能不是出在杨贵妃身上，而是玄宗皇帝呢？虽然呢，玄宗皇帝生了一堆小孩，但是遇到杨贵妃的时候，玄宗皇帝已经50-60岁，根本是个老阿伯了。所以有人认为，是不是玄宗皇帝太老，小玄宗不给力，才让杨贵妃没有办法生育？加上两人生活作息超级差，常常彻夜饮酒作乐，从3天3夜喊到3更半夜。就连白居易也在《长恨歌》中写下他们的糜烂生活：春宵苦短日高起，从此君王不早朝。承欢侍宴无闲暇，春虫春游夜专夜。长期酗酒晚睡，身体早就坏掉了，怀孕也变得更困难了。除了身体的以外呢，还有阴谋论认为是唐玄宗故意让杨贵妃不能生下继承人，避免杨贵妃权力太大，导致外戚干政。无论是哪一种，没有小孩都是杨贵妃最大的遗憾，而这个遗憾将会从此颠覆杨贵妃还有整个唐朝的命运。或许是想生不出来的悲伤，让杨贵妃不知道从什么时候开始有了想要认干儿子这个想法。就在这个时候，一名叫做安禄山的将领，像是嗅到了机会的土狗，立刻跳出来大喊 Play One。这个安禄山是何许人也？他原本是唐朝的胡人，后来因为擅长打仗的关系，被唐玄宗重用，更因为他的胡人血统，让唐玄宗认为他很适合担任节度使，也就是负责防御边疆的将领。不过呢，安禄山除了会打仗，也相当懂得笼络人心。他不但会把从边疆收集来的各种外来宝物送到宫廷讨好唐玄宗，还会趁着唐玄宗召他进宫的时候巴结杨贵妃，在杨贵妃面前表演各种胡人的技艺，逗得杨贵妃哈哈大笑。看到杨贵妃这么喜欢这个外国人，即便安禄山比杨贵妃大10几岁，唐玄宗也还是同意杨贵妃让安禄山当干儿子，反正我老婆开心，我就开心。从此呢，安禄山一路开外挂，人生3级跳，不但走皇宫，就像走厨房，更愉悦成为朝廷内的风云人物。夸张到什么程度？他居然跟杨贵妃在宫廷大玩婴儿 play。当时杨贵妃命宫女用一块大布把已经40多岁、体重快200公斤的巨婴安禄山包起来，为他举行洗3朝的仪式。也就是呢，古代在小婴儿出生第3天的时候，会替婴儿洗澡，因为希望可以洗掉晦气，带来好运的仪式。而我们的唐玄宗竟然不但没生气，还跑到现场亲眼观赏这段 live 大秀。不过呢，看到安禄山这么受宠，有一个人就不爽了，也就是杨贵妃的远房堂哥，也就是前面提到含水会冻结的杨国忠。看到堂妹一路升官，为人贪婪又没有什么治国能力的杨国忠，看到安禄山一个外籍佣兵竟然在皇帝面前那么嚣张，感到非常的不爽。也就是因为这样，他和安禄山超级不对盘，甚至好几次跟唐玄宗咬耳朵，说安禄山总有一天会谋反。而手握重兵的安禄山其实也是真的，早就对唐玄宗的江山虎视眈眈。但受到唐玄宗宠爱的他，本来打算等到唐玄宗死后再动手，谁知道该死的杨国忠每天在皇帝旁边打小报告，生怕哪一天会被杨国忠除掉的安禄山决定下手为强，在西元755年以清君侧之名，和部下史思明一同起义讨伐杨国忠，史称安史之乱。由于晚年的唐玄宗荒废朝政，朝廷腐败，常年过着太平日子的唐朝军人根本不是安禄山的对手，所以安禄山很快就攻占了唐朝主要城市，甚至连首都长安城都沦陷。唐玄宗在惊恐之下决定放弃首都，带着杨贵妃、杨国忠等一行人仓皇地踏上了流亡四川的逃难之路。在充满泥泞的逃亡路上，长时间的舟车劳顿，加上对于未来的恐惧，让负责护送唐玄宗跟杨贵妃的禁卫队因为饥饿跟疲累而心生不满。他们将矛头怪罪到杨国忠身上，认为都是杨国忠在朝廷内兴风作浪，祸国殃民，才造成了这一切。愤怒的士兵们包围并杀死了杨国忠，甚至还将他碎尸万段。但是将士们的怒气哪里是那么容易就消灭的呢？怒火很快延烧到了集3000宠爱在一身的杨贵妃身上。在他们看来，贼本尚在，杨国
国中只是果，杨贵妃才是因。她就是那个迷惑君王的红颜祸水。只要她还活着的一天，皇帝就不可能清醒，这场叛乱就不可能平息。随着杀了杨贵妃的呼声越来越高，军心彻底失控，将军陈玄礼更直接放话：国中谋反，贵妃不宜供奉。愿陛下割恩正法。这句话听起来毕恭毕敬，但是翻译一下就是皇上杨国宗造反，他的妹妹也不能留了。您要是不处理，您就自己看着办吧。最后，唐玄宗在朝臣的压力下，为了安抚军心、保住性命，忍痛做出了一生中最残酷的决定，下令赐死自己最心爱的女人。唐玄宗命人将杨贵妃带到附近的一座佛堂，并给杨贵妃一段白色的丝绸布料，要求杨贵妃在佛堂前一棵梨树上上吊自缢。最后呢，杨贵妃结束了红颜薄命的一生。当年的她只有38岁，也是因为这件事发生在今天中国陕西马嵬驿这个地方，历史上又叫做马嵬驿之变。但故事到这里，你以为结束了吗？呵呵，最离奇的部分现在才要开始。根据历史记载，在杨贵妃死后，玄宗皇帝回到长安，想要好好下葬杨贵妃，因此命人到马嵬驿寻找杨贵妃的遗体。但奇怪的是，使者们只找到了杨贵妃带在身上的香囊，杨贵妃的遗体就这样人间蒸发了。这个千古悬案引发了后世无数的猜想，其中最有名也最浪漫的一种说法，就是杨贵妃东渡日本说。这个传说认为，当时在马嵬驿自尽的不是杨贵妃，而是一位长得很像杨贵妃的侍女。因为当初要求赐死杨贵妃的将军陈玄礼觉得杨贵妃有这的美貌，杀掉太可惜了，所以默默地派出其他手下协助杨贵妃渡海到了日本定居。就连今天日本的山口县都有杨贵妃墓这个神奇的景点哦。除此之外呢，也有专家在研究诗词时发现杨贵妃不是自缢，很有可能是被乱军杀死的。因为在杜甫的《哀江头》里面提到“明眸皓齿今何在，血污游魂归不得”。杜牧的《黄清宫三十韵》中也提到“宣乎马嵬榭，零落雨林枪”。有发现吗？这两段诗词中都有提到血这个字，但照理来说自缢是不太会流血的，所以呢，是不是暗示杨贵妃的死远比史书上记载的白绫赐死还要来得更加混乱跟血腥呢？有关于杨贵妃的谜团还有很多，其中大家最关心的就是杨贵妃到底是不是跟传说中一样以胖为美、丰满系女神呢？事实上，杨贵妃等于胖美女这样的说法，主要是受到“环肥燕瘦”这个成语的影响。这个成语是出自于北宋大文豪苏东坡的诗词《孙生老囚莫庙亭诗》中的“短长肥极各有态，玉环飞燕谁敢争”。这两句诗意思就是，无论是高矮胖瘦，都有独特的美感。就像杨玉环跟赵飞燕虽然是一胖一瘦，但却都是历史上的美女。但是呢，关于杨贵妃这个是胖的代表这种说法，可能是个美丽的误会哦。根据考证，杨贵妃的身高大概165公分，体重60公斤，完完全全在 BMI 的标准范围之内。这么正常的身材，还硬要说人家是微胖女神，真的是有点没有礼貌。只能说环肥燕瘦的胖是比较出来的，并不是真的非常的胖。除了身材的误会呢，历史上还把杨贵妃跟红颜祸水扯上关系，认为她是唐朝灭亡的祸根。但事实上真的是这样吗？把一个王朝衰退的责任全部推到一个女人身上，已经是老套路了。相信惊奇说的各位老观众也都见怪不怪，因为根本没有人敢直接批评皇帝。那怎么办好呢？只好把矛头指向皇帝最宠爱的女人啦。从杨贵妃的角度看来，不管是被唐玄宗看上被迫出家，还是最后的人生，都不是自己自愿的。就连自己的人生都没有办法自己说的算了，也因为这样的经历，让杨贵妃成为了悲剧美人的代名词，也成为许多文学家的灵感来源。除了我们前面看到的杜甫、杜牧之外呢，唐代最伟大的诗人之一白居易，更是为他写下了一首传颂千古的叙事长诗《长恨歌》。这首诗用极其华丽又带点奇幻的笔法，描写了唐玄宗跟杨贵妃之间那段惊天动地的爱情和最终的悲剧。它不仅是文宣史上巅峰之作，也为这段历史增添了无尽的想象跟叹息。今天的影片就到这里啦！喜欢更多历史或者想学习更多语言、文化还有科学相关的知识，都可以点击资讯栏的链接领取300元课程抵用券，来 Amazing Talker 找到最适合你的老师。也欢迎在底下分享你的看法，记得订阅、开启小铃铛，不要帮我们忘记按个赞，或是分享给更多喜欢历史的朋友，看更多惊奇的历史故事哦。很多啊，就是不能拿剪刀，不能洗头是生出来吧，然后好像不能钉钉子，会钉到胎神，不能搬家也是，但是好像这些我都做过。